这里就是被警方一连开出65张汽机车违规劝导单的暖暖街281巷。谈起被开单，当地民众都很有经验，也直呼很无奈。这边停车是很困难的。对啊，是都是人家是检举，啊，这车子都很抱怨呐，啊，你好好叫大家都收落去，啊，你警察才有够停落去啊。啊，这有什么意义？无啦，我一年拢有时啊开两三张啊，啊，拄仔迄位拄仔听讲规逝拢未开啊，啊，我你等下这车都停里边啊。一个月大概都有一两次左右。也不知道，反正停的话可能是有人举报还是怎么样嘛，那大家车子应该是都很多，但是方便嘛，那被开我们也是无可奈何啊。从警方统计的数据更可以看出，暖暖区今年1到3月共举发1698件违规停车，其中民众检举有545件，比去年增加了137件。对此，暖暖区三位市议员跨党派联合召开记者会，要求基隆市长林佑昌针对暖暖区定出3年停车改善短中长期计划。三位市议员也分别提出相关建议，就是真的迫切的希望，殷殷期盼的希望市政府这边能够提出一个改善计划。那整个暖区不管是市中心区，其实包含地内八堵过港，其实停车空间都非常的不足，呼吁我们基隆市政府真的要启动这个基隆市停车管理的自治条例。你如果没有再去做一些稍正的修改，你叫这些警察一定要执法。成立停车管理基金，停车管理基金的作用在哪边？停车管理基金基本上它就是在我们不管是收到了停车费用或者是交通处罚的罚还，它都必须要专款专用，用以改善停车环境跟新建停车场站。基隆市议会副议长林佩祥也到场表达支持，呼吁基隆市政府拿出作为，不要让负责执法的基层员警为难。当我们都市规划设计的失衡的时候，那我们就是逼着让我们的员警，让我们的跟我们民众产生对立。这一点其实在于市政府需要重新检讨整个作为。针对暖暖区的停车问题，基隆市长林佑昌回应表示，上任至今，全市增加54处停车场及7000多个汽机车停车格，增加数量超过40%，许多市民都很有感。不过基隆市各区停车问题因为地域性差异有所不同，以暖暖街281巷为例，就涉及检举达人问题。至于巷弄开放停车部分，基隆市政府也做过许多努力，希望在行人通行、地区安全与停车需求中间取得平衡点。因为大家都知道基隆市的巷弄非常的狭小而且弯曲，那为了一个安全，居民的安全的一个因素，那其实是行人的通行的因素，所以有些地方其实并不适宜做这个放宽，那所以在人行的通行、人本的环境跟当地的居民要停车的这个事情，必须要有一个平衡点。我想这是市政府在处理停车政策时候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目标，也就是我们当然希望能够尽量的去满足民众停车的一个需求，但是我们也同样必须去兼顾安全以及行人通行的一个需要。林佑昌强调，基隆市政府会持续推动增加停车空间及改善停车环境等措施，希望一步步有效解决各地的停车问题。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